晴空万里，海边等你，大海退潮了，出发赶海喽！刚下来就注意到这个轮胎了，里面果然有货。嘿嘿，哎，哎呦，吸得好紧啊！小海葵耶，挖出来！我去，让它跑了，算了吧。这个猫眼螺居然在水里啊，可能在这里找食物的吧。哈哈，收了它，害跑，收。一条龙尾鱼，这什么造型啊？这是个海刺猬吗？满身啊都是这样的小海螺。不要，这个东西啊就厉害了，叫大海里的肾宝片儿。大海葵啊，特别特别的补。这又是什么情况？给它救出来吧。这个螃蟹被海葵给抓住了，你看它腿已经被消化掉好几根了。这个小螃蟹一边走路一边骂骂咧咧的，你看它的嘴型像不像？这次是真发财了，看吧。哈哈哈，这么大一个钢镚啊，一脚给你们看看漂亮的东西啊。哇塞，爱情玫瑰螺呀。看美丽的大海。